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一个快递点，他讲空调效果不行啊，让我们赶紧去看一下，要不然人家在里边发货拿快递非常热。我们现在带大家来看一下。发快递的，有人吗？空调坏了。哪一个？怎么了？不是修空调吗？打电话给他的啊，修空调的。我来看一下，有人吗？还在睡觉。是一台三洋空调，比较老了。我们马上来看一下外机是什么情况。已经开了，看一下。大概小时左右吧。胡师傅正在谈业务。现在在汤头路上面，好。现在外机运转了，好像没有凉气嘛，管子不良嘛。家伙。马上我来拿氟利昂，好像缺氟利昂。这它那加热口好像有点小漏嘛。现在看一下压力。有一点点凉了，就剩下2公斤了。马上加一下氟利昂就好了。这是铝输管。就还是你上次换的啊？你上次这个换铝输管，但是这个要不了多少米，1米不就够了？我是上次来修。它这个每年都要漏啊。螺帽漏气是吧？然后这个是塑料的上面。哦，塑料盖盖。这个塑料盖盖。这样就好了，哎，今天加到4公斤就可以了，4个压力。马上进去看一下效果，绝对 OK。哎，刚才不支，你碰它干嘛呀？它这个就是有点那个上次也是好的问题。它加热口有点小漏。它这台空调是哪里都好，就是那个加热口有点，可能这台机器比较老了吧，它那个加热口的地方漏气，但是漏的不严重，哎，所以导致了它这个每年都要充一次氟利昂。建议人家换吧，人家又不换，毕竟是租的房子，而且就一个小储藏室，便宜。就是这个地方有点小漏气，你用手能感受到，它有一点点往外冒气，但是漏的不是很严重。所以这种慢漏型的，基本上每年都要充一次，没办法。这种慢漏气，如果你想把它彻底解决的话，就像要把它里边那个顶针的芯儿把它换掉才可以。但是这样代价，有的人不愿意付出这个代价。这台空调非常简单，这么多又到手，没办法，哥们儿他不愿意一次性把它解决，一次性解决的话，他嫌代价比较高，所以就1年一次这么多，这个每个人就是这样，就是这么较真儿，就是这么任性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。有问题的话，留下你的评论，我们有时间都会回复你。拜拜，下一期见。